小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月月哥哥带给大家的玩具是小医师大玩偶的一套直升机的救援套装。那在这个套装里面呢，有一个小号的麦芬医生，还有一个他所驾驶的救援直升机。下面呢，咱们就一起去执行今天的救援任务吧。咱们今天的故事呢，要从麦芬医生的诊所开始。对于麦芬医生来说呢，这是一个再平常不过的早晨。每天早晨走进自己的诊所，和前台的护士简单的交谈一下在医院里病人的情况以及今天的日程。那就在他们交谈的过程中呢，电话突然铃铃铃铃铃铃的响起来了。那我们的护士呢，接起今天的电话。哦，原来是佩奇打来的电话。从屏幕上的信息来看，佩奇的小熊居然自己跑到了房顶上，这个真是一件令人难以置信的事情，看来非常的紧急，咱们要去房顶上解救小熊。麦芬医生用最快的速度换好了衣服，拿起他的医药箱，登上楼顶，坐进直升机里面，准备出发。麦芬医生开着他的直升机以最快的速度来到了佩奇的家。那在房顶上面呢，确实有一只可爱的小熊，它就是我们佩奇最爱的一个玩具，每天晚上睡觉呢都要抱着这只小熊。我们先把它呢从上边解救下来。哇，还是卡到了一个洞里面。好了，咱们可以下降了，把这个小熊还给佩奇。直升机顺利地降落在了小猪佩奇家的花园里面。之后麦芬医生呢，对小熊做了进一步的检查。那在确认了小熊完好之后呢，他把小熊还给了佩奇。那佩奇的小熊为什么会跑到房顶上去呢？他回忆说，昨天晚上他做了一个梦，他梦见一只飞龙飞进了他们的卧室，然后呢悄无声息地带走了佩奇的小熊。第二天早晨，佩奇起床之后呢，发现自己的小熊已经不见了。他在屋子里找遍了，也没有找到他的小熊。当他在厕所寻找的时候呢，突然一抬头，哦，自己的小熊居然跑到了房顶上，房顶上还穿出了一个洞。于是他就打电话给了我们的小医师大玩偶里面的麦芬医生求助，才有了我们今天的这个小故事。那下面呢，咱们来一起去看一看今天的这一款玩具吧。好了，小朋友们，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样的一组小医师大玩偶里面麦芬医生的救援直升机的玩具套装。里面呢有一个非常可爱的救援直升机，它呢是一个没有那个顶盖的直升机，螺旋桨可以旋转，但是不能够折叠起来，虽然是一个叠层的两个叶片的设计，不能把它们弯折哦。然后下面呢有一个蓝色的起落架，黄色的机身，现在吊在半空中的是我们可爱的麦芬医生。里面呢有一个麦芬医生的人仔，很简单的一个玩具套装。麦芬医生的腿呢可以合起来，就是这样子半坐的姿势，也可以呢这样子站起来，他的腿是不能够分开走路的，只能一蹦一蹦一蹦的往前走。那现在他带了一个听诊器，这个是麦芬医生非常重要的装备，他有了这个之后呢，才可以跟我们所有的玩具朋友们去互动。因为麦芬医生是一个玩具医生，他现在呢像动画片里一样带了一个非常漂亮非常闪耀的发卡啊，紫色的发卡。麦芬医生的很多玩具呢都有这样子闪闪的亮片，比较好的是他不会特别的掉那个闪粉。但是这个发卡呢不能够取下来，头发呢也不是那种能够梳的头发，只是一个可爱的小人仔。他前面戴的这个听诊器呢可以取下来，如果今天的这个医生的衣服要是可以更换的话，那就太完美了。但是现在呢，这个医生是一个塑料版的人仔，手呢是一个指挥这个向大家挥手的状态，可以来转动，另外一只手呢也可以转动。那大家可以收集更多的麦芬医生的玩具，来组建自己的一个麦芬医生的小镇。那我们今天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啦，小朋友们，咱们下期再见。